大家好，我是彬彬。在上期视频中，我分享了如何教狗狗开冰箱。那么这期视频就来说说如何教狗狗关冰箱。首先，我们要教会狗狗踩标的物。先找一个有厚度的木板之类的东西，引导狗狗踩上去，立刻标记行为并奖励。重复几次之后，就可以换成小一点但仍有厚度的东西让它踩。随后可以加入踩的口令，然后换成没有厚度的硬纸板让它踩。熟练以后，减小纸板的尺寸。训练时可以口头标记正确行为，也可以采用响片来标记。接下来，我们把纸板放在手里，利用它想握手的冲动，让它来扒拉纸板，然后把纸板贴在冰箱门上，用手指着让它去扒，做对了就给奖励。接下来去掉纸板让它扒，再把冰箱门打开，继续让它扒，然后把口令换成关门。学会以后，我们站得稍微远一点指挥它，最后离开它远程指挥。那么如何让它拿着东西的同时关门呢？又如何让它用嘴关门呢？我们下期分解。如果对你有帮助，点赞、评论、加关注，拜拜。